好家伙，新冠又活跃了，全国很多个城市又出现了新冠的流行趋势。就在5月15号，伊森都被爆出确诊了新冠。就咱们带娃的哈，近期都不要往人多的地方去，就跟家里边的人都相互转发一下，都说一下，最近就挺严重的。如果说宝宝出现了咳嗽，特别是出现这样的声音，你仔细听一下。马上好了哈。喉炎，急性喉炎，它就是喉咙那里肿起来，它容易窒息。离得近的第一时间带孩子马上去十字架那里，离得远的家里边一定要备有雾化的，因为紧急关键的时刻手边有马上就能用起来。我儿子去年的时候他是半夜突发的，就当时就是一整个起来的时候就非常的快，然后又非常的严重，当时我也没有经历过，一整个人都吓傻了，当时大脑就是一片空白，当时那个脑子它就转不动了。然后后来我冷静下来想了一下，去十字架的时间是比较久的，因为我家比较远，就立刻在美团上找了离我家最近的店，让他快马加鞭给他打电话，赶紧送到我家来，买了雾化的小水，就在家用这个雾化完之后马上打车去了十字架那里。当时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细节啊，就是这个雾化的本来是给我女儿买的，我还没拆开呢，但是我儿子当时不是得用吗？结果最关键的时刻掉链子，这个我不会用，就我当时真的是一个手拿着手机就这样抖着，然后在上网查资料，这个该怎么用啊？所以呢，我就想着给大家出一个教程，别到时候你要用到了，然后你也不会。就这个啊，它是手持的，就是有这个小孩的面罩，然后还有大人的这个面罩，把这个小盖子打开，把这个开的这个雾化用的小水倒进去之后，把这个盖子给它盖上。盖上以后，这里有一个按键，按一下它就可以开始出雾了。你把这个面罩对准宝宝的鼻子就可以了。等到这个里面的小水雾化完之后，你再按一下这个按钮，它这个就关掉了，就关机了。就说实话哈，如果说你是买来备用的话，我觉得真的没有必要花个大几百，就这个性价比真的就挺不错的。对于一般的普通家庭真的足够了。就是这个雾化的吧，我真的不希望你们会用到，真心不希望。但是啊，一旦用到了，你家里边必须得有。就我当时还是我老公提了一嘴，就是说现在大环境不好，就买一个备在家里面，就省得我女儿带着她，就是家里边十字架那边两头跑还得排队。我真的幸亏听了他的备了一个，结果后面不是紧急时刻就用上了吗？因为你家里边有孩子啊，真的说不上什么时候就用上了。